Hello，欢迎收听。今天我们要一起来深入聊一下你分享的这几份资料，主题是关于一个刚出炉的欧洲的人工智慧网络安全新标准。这听起来可能有点硬，但相信我，它对任何正在用或是在考虑用 AI 的人来说都超重要的。好，我们来好好剖析一下。没错，这个标准是欧洲电信标准协会，就是 ETSI 发布的，编号是 EN304223。但我觉得啦，这里最有趣的是它发布的时机点。就像其中一份资料说的， AI 现在几乎无所不在，已经深度整合到我们的关键服务和基础设施里了。但问题是，我们现在的网络安全思维有点跟不上 AI 的脚步了。跟不上？怎么说？防火墙啊、防毒软体这些不都还在吗？那些是针对传统软体的。AI 带来了全新的攻击手法。我们现在谈的威胁像是资料中毒，就是在模型的实物，也就是它的训练资料里下毒。还有模型混淆，就是想办法让模型对某些东西产生幻觉或做出错误判断。甚至还有间接提示词注入，这个就超狡猾的，它能透过模型读的外部资料，比方说一个网页，偷偷塞恶意指令来控制模型。哇，光听名字就觉得防不胜防哎。资料中毒听起来就像是让 AI 从小就学坏一样啊。所以我们这次的目标很明确，就是要弄清楚这个新标准到底是什么，它想解决哪些问题，还有最重要的，它对企业和开发者在实务上到底代表了什么？完全正确。好，那我们先从最基本的开始好了。这个 ETSI EN304223 标准，它究竟是什么？是一份好几百页的技术文件吗？你可以把它想成是一本给所有 AI 参与者的安全教战手册啦。根据你给的资料，这是 ETSI 在2025年12月宣布，然后在2026年11月15日正式发布的欧洲标准。但资料里给了它一个很响亮的称号，叫做第一个全球适用的 AI 网络安全欧洲标准。等等，欧洲标准，但又全球适用，这听起来有点矛盾呢。意思是欧洲替全世界都规定好了吗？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它的分量不是来自于强制力，而是来自它的制定过程。它不是说某个机构自己关起门来写的，而是经过很多国家的国家标准组织，大家一起正式审查批准过的。这个共识的过程，就让它有很强的国际影响力。而且它也不是从零开始，它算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上，整合了很多现有的国际指导方针，像是英国的 AI 网络安全实践准则，还有美国国家网络安全中心，就是 NSCS 跟 CIS 的指南，确保了全球在基本原则上是一致的。我了解，所以它像是几个家之大成，提出一个大家普遍能接受的框架。那接下来这部分就真的很有意思了。其中一份 ETSI 主席 Scott Katzel 的简报提到 ，AI 富有了攻击者和防御者同等强大的力量，这听起来根本就是一场军备竞赛嘛。它就是一场军备竞赛。那份简报就指出，现在的攻击者可以利用生成式 AI， 把过去几十年所有的攻击手法都喂给他，然后问他说：“帮我分析一下这个系统的弱点，顺便产生一套攻击方案。” AI 就能帮他们研究、设计，甚至写出攻击程式码。这太可怕了，等于是给了每个骇客一个顶尖的军师耶。那防御者这边呢？我们该怎么办？这就是这个标准出现的核心目的了。它正是为了给防御者一套有效的策略和工具。我们防御者同样能利用 AI 来预测攻击、分析漏洞。所以说，这个标准就是提供一个结构化的方法，让我们能系统性的保护 AI 系统，而不是像以前一样头痛医头、零散地、被动地去应对攻击。它就是一本防御的剧本。好，剧本拿到了，那谁来演呢？过去在企业导入 AI 的时候，我感觉常常有一个很大的模糊地带啊，就是，风险到底算谁的？
出了事儿是开发模型的公司要负责，还是用模型的公司，或是提供资料的部门？大家都在玩那个甩锅的游戏。你说到重点了，这个标准最关键的贡献之一，就是终结了这种混乱的局面。它明确界定了3个核心的技术角色，让责任归属变得很清楚：开发者 （developers）、系统运营者 （system operators），还有一个比较新的角色，资料保管人 （data custodians）。OK， 我们来一个一个拆解。开发者就是打造模型的那些人，他们要负责什么？对开发者来说，核心概念就是安全始于设计，不能等到产品快上线了才找人来做个渗透测试交叉。他们必须在设计阶段就要针对 AI 去做威胁模型，去预想可能会被怎么攻击。而且标准里有一个很具体的规定，开发者必须要缩小攻击面。等等，缩小攻击面这点很有趣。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如果我今天是一家电商，我的 AI 聊天机器人只需要回答客服问题，我就不应该用一个还能写诗画图、分析财报的超强模型，即使这样比较方便，因为那些我用不到的功能，反而会变成骇客的后门。完全正确，你这个比喻非常好。那些多余的功能，每一个都可能是潜在的风险入口。所以标准要求你，如果你的业务只需要处理文字，那你就要明确的去管理或关闭图像、音讯这些没用到的功能，不能再贪图方便，拿一个万能模型来解决所有问题，那样做的风险太高了啦。了解，这对开发习惯是个很大的改变。那第二个角色，系统运营者呢？他们是负责让 AI 上线维运的人吧？是的。他们的首要任务是必须对组织内所有的 AI 资产进行全面的盘点。这听起来很基本，但非常重要，因为它有助于发现那些未经授权或不为人知的影子 AI。影子 AI 是指员工自己偷偷在用的那些 AI 工具吗？没错，这绝对不是危言耸听哦。我听过一个案例，某公司的行销部门为了做数据分析，自己用部门信用卡订阅了一个外部的 AI 服务。IT 部门完全不知道，直到这个服务被害，公司敏感的客户资料外泄了，大家才惊觉这个影子 AI 的存在。你根本无法保护一个你不知道存在的系统啊。此外，运营者还需要制定专门针对 AI 攻击的灾难复原计划，确保模型被入侵之后能迅速恢复到一个已知的良好状态。好，那最后一个角色，资料保管人，这听起来很新诶，以前好像没听过。对，这是这个标准中一个非常重要的创新，它明确定义出一个新的资安利害关系人，这会直接影响到企业的数据长或分析长，就 CDOs。资料保管人就是资料权限和完整性的守门人。所以这就像是资料库前面多了一个保全呢，这会不会让开发变得很慢啊？以前开发团队拿到资料就用了，现在等于是在源头加了一个独立的安全阀。你说对了，这其实是个很大的权力转移。短期来看，确实可能会让开发速度变慢，因为多了一道审核。但长期来看，这个安全阀能避免因为资料滥用或误用而导致的灾难性后果，比如防止开发者拿高度敏感的个资去训练一个公开的模型，或是避免整个模型因为用了有偏见、有毒的资料而信誉扫地。OK， 我懂了。但现实中，尤其是在很多新创公司或小的团队里，一个人可能就身兼3职了。这对他们来说，是不是代表这个标准的门槛其实非常高啊？这是个很实际的问题。资料里有一个很好的例子，你可以这样想象：假设你是一家金融服务公司，你拿了一个开源模型回来，用自己的客户资料进行微调，来做诈欺侦测。根据这个标准，你的公司就同时扮演了开发者，因为你修改了模型，和系统运营者，因为你部署并使用它，这2种角色。这就意味着你必须承担这2类的所有责任，从设计时的威胁建模到部署后的资产管理，全部都要一手包办。对小团队来说，这确实是个挑战，但也迫使他们从一开始就建立更健全的流程。
OK，所以我们知道谁该做什么了，但这听起来还是有点抽象。在 AI 开发的日常工作里，这些规定具体会怎么呈现出来？从无到有，一个模型是怎么走完这个安全流程的？好的，这个标准正好就是依循 AI 的整个生命周期来设计的。从设计与开发阶段开始，除了我们前面提到的威胁建模，还要求严格的资产管理。那到了部署阶段呢？这通常是把模型推到第一线、风险最高的时候。没错，在部署阶段，标准首先要终结黑盒子方案。过去，企业的采购团队可能会接受一个来路不明、文件不全的第三方 AI 模型，现在不行了。标准要求供应商必须提供模型的加密杂凑值。加密杂凑值，这听起来很技术性，可以解释一下吗？当然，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给模型一个独一无二的数位指纹。这个指纹是根据模型的程式码和数据算出来的，任何微小的变动都会导致指纹完全不同。所以，采购方拿到模型后，可以自己再算一次指纹，比对一下，就能确保模型在运送或下载过程中没有被任何人动过手脚。哦，我懂了，就是一个验明正身的概念，确保你拿到的是原厂正货。这对工业链安全来说是个大跃进耶。那还有其他的吗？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要求，就是建立稽核轨迹，特别是针对训练资料。如果训练资料来自公开来源，这在大型语言模型中很常见，那么开发者必须详细记录来源的网址和取得资料的时间戳。这个我知道为什么重要了，这就直接对应到我们一开始提到的资料中毒攻击吧。正是如此，如果你的模型突然开始胡说八道，有了这个稽核轨迹，你就能像侦探一样追溯回去啊，问题可能就出在我们1月5号从那个公开资料库抓下来的那批资料，而不是像无头苍蝇一样大海捞针。部署之后就进入了维护与监控阶段，这里有什么特别的转变吗？这里有一个很大的转变，可能会颠覆很多团队的工作流程。标准规定对模型进行重大更新，比如说用一批全新的资料重新训练，将被视为部署一个新版本。哇，把模型更新视为部署一个新版本，这听起来会大幅增加维运成本耶。很多团队现在可能是1周更新好几次模型，如果每次都要走一遍完整的安全评估，那整个开发流程不都会瘫痪吧？你的反应完全是业界的真实心声，这确实会增加前期的工作量，但它的目的是强迫团队不能再像以前一样随意更新模型而忽略了安全检查。同时，它也改变了监控的意义。监控不再只是为了看模型的准确率好不好，更是一种安全纪律。系统运营者必须分析日志，去侦测可能预示着安全漏洞的资料漂移，也就是模型行为的异常改变。了解，从追求速度变成追求安全与稳定。那么，当一个模型功成身退要被淘汰时，也就是生命终结阶段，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在这个阶段，组织必须让资料保管人参与进来，他们要确保跟模型相关的资料和配置细节被安全的销毁或归档。这个规定看似简单，却能有效防止敏感的智慧财产或训练资料因为被遗忘在某个云端储存空间或废弃的硬碟中而外泄。这种事在过去真的时有所闻。好的，我们谈了定义、责任和执行方式，那么把这些全部加总起来，对正在使用 AI 的你来说，到底意味着什么？它意味着企业需要立刻重新检视现有的网络安全培训计划，不能再用一套通用的教材教所有人。标准明确要求培训内容必须针对我们刚刚谈到的不同角色量身定做。开发者需要懂 AI 的安全编码，营运者要知道如何监控 AI 的异常行为，而一般员工则需要了解如何防范透过 AI 产出内容的社交攻击，比如越来越逼真的钓鱼邮件或语音诈骗。所以这不只是技术部门的事，而是整个公司都要提升安全意识。是的，ETSI 委员会主席 Scott Katzel 在一份资料中总结得很好。他说，最终目标是建立有韧性、可信赖且安全始于设计的 AI 系统。
这个标准也跟欧盟人工智慧法案，就是 EU AI Act 这类更宏观的法规相辅相成。你可以这样理解，法规设定了什么是必须达成的目标，像是一座山的山顶，而这个标准则提供了如何做的具体指引，就像是那份详细的登山地图。这听起来是一个重要的里程碑，但 AI 的发展速度是以周甚至是天在计算的，这份地图会不会很快就过时了？这会是最终的答案吗？绝对不是，这只是一个开始。ETSI 非常清楚这一点，他们已经在规划后续工作了。他们宣布即将推出一份叫做 ETSI TR 104159的技术报告，它会专门针对生成式 AI 的棘手问题，像是深伪技术、假讯息的传播、机密性风险，还有版权和智慧财产权等等议题，提供更详细的指导。所以游戏规则还在不断演变，这本教战手册也得跟着更新。完全正确。除了生成式 AI， 资料中还列举了其他正在进行中的研究方向，包括 AI 与功能安全、隐私保护、漏洞回报机制、社会责任，以及非常重要的 AI 度量与测试方法等等。这告诉我们，建立 AI 的安全框架是一个动态的、不断演进的过程。我们今天讨论的是这个漫长旅程的第一个重要基石。好的，今天我们一起深入剖析了这个影响深远的 AI 网络安全新标准，重点包括这是一个具有全球影响力的基准，而不只是欧洲的家务事。它明确了开发者、营运者和资料保管人这3个关键角色的责任，终结了权责不清的时代。并且他提出了一套涵盖 AI 从诞生到淘汰完整生命周期的安全框架。我想对你做个最后的提醒，如果你的组织正要接触 AI， 无论规模大小，这个标准里提到的透明度、事前规划和持续维护这些原则，都正在成为业界的基本期望。过去这些可能是最好要有的加分项，但现在它们正迅速变成必须要有的基本要求了。我们今天谈到，攻击者和防疫者都掌握了同样强大的 AI 工具，像一场军备竞赛。那么，当这些标准被防御者广泛采纳，把城堡盖得越来越坚固之后，一个值得深思的问题是，攻击者会不会反过来利用 AI， 不只是去寻找系统的漏洞，而是去寻找这些标准本身的漏洞？